大家好，我是小雷。那今天这支影片比较临时一点，原因是因为我今天在早上的时候看到了一则新闻啊，就是这个。的确，在这个敏感的时期，在这个疫情的中间，主办一些让大家群聚性的活动，需要再更多的考量，这一点我是认同的。但是我比较不悦的地方是，这个记者他参加了这个活动里面的报道以及里面的这些照片的来源，我以我自己参加的经验，我有曾经参加过这个活动，5、6次、7、8次都有。我自己参加的经验，我个人觉得它是一个非常健康而且非常理性的环境。它里面的环境其实是非常的有秩序，因为其实我们在每个人入场的时候，这个新闻里面都有提到，我们手机它就会在上面贴一张贴纸。其实这个动作就告诉你了，你不能在里面拍摄。它其实是一个半私人的活动，虽然说它有公告一些这样子的活动公告，但是说实在，只会有我们这些知道的人或者是有兴趣的人才会去参加这个活动。他们在门口就已经做了这个，代表你不能拍摄，他们必须要保护每个参加者的隐私。那你今天是身为一个新闻媒体，你去这样子拍摄，人家也很摆明的告诉你说不能拍摄的东西，而且你写的东西还非事实。这样子的话，我是觉得非常的不可取，因为媒体跟新闻这个东西是大众来接收讯息的方式。说实在的 ，BDSM 这个东西是我未来本来就会去做的一个议题。我们都是以一个很健康的方式，以一个正确的观念告诉大家，如果今天你们要做，你们应该如何保护自己。我先说，我不是主办方的人，我本来就只是一个有这方面兴趣，后来才接触到这样的活动。他们其实呢非常的严格去要求，就是安全跟理性，所有事情都必须要得到双方的同意。今天内文写到说，光标题好了，标题就写了什么体液喷射，我觉得这是什么东西？结果内文进去看也没有任何提到体液喷射这件事情啊。那为什么要下这样的标题去恶意带这个风向？我觉得是非常不可取的。其实现在年轻人，有些人可能因为一些电影，前一阵子红的一个电影嘛，我们就不说是什么，还有甚至是一些 A 片，这些娱乐性质的媒体，他们传达出来，他们表现出来的东西呢，不一定是正确的。但是在这个地方活动的主办，他是会带你去认识，就你有这个性取向，你如何安全以及理性的去进行这方面的活动。其实，在很多实践 BDSM 的过程中，有些东西是跟安全有关，有些东西是你弄不好你会受伤。像其实现在摄影圈也很多，就是会开始拍一些神服务。那有些万一如果不知道该怎么绑，你可能让你的模特受伤了，可能真的出了意外，这是一个非常不好的事情。但是在那个地方，他会告诉你什么是正确的观念，因为大家彼此都是一些同好，大家会交流。你不懂，你第一次接触的人到那边，其实你可以看到说，哦，原来这器具是拿来干嘛的，原来这是拿来干嘛的。那我今天神服我应该怎么绑才是正确的，才不会伤到人？这个记者却下去写的是说什么多人群聚，然后说什么有男伴带一个女生去，结果男伴去厕所之后，女生回来就被4、5个人搭讪什么的，被4、5个人搭讪。那什么是搭讪？我们今天如果说一个女生站在那边，我们4、5个男生过去跟她说：“嗨，你好，请问你今天是自己来吗？为什么会想来？”这样算是搭讪吗？算。那它上面却写的好像是今天已经在现场就开始抠抠摸摸一样了，那不对吧？因为其实在那个现场发生的事情，就算是男女双方发生的事情，我今天要帮你，你今天要帮我，也都是要在于同意的状况下才会发生，并不会说我今天想要对这个女生干嘛，我就可以随意的去对她干嘛，这是不可能的。而且在报道里面都说了，现场有几十个人，既然都有几十个人，大家不是瞎子，你怎么可能说什么在现场就怎么体液喷发什么的，然后你把它写得像一个淫乱派对，我觉得这是非常不对的。有一次活动，我记得有一次活动，我印象很深刻。他们把当天活动所得来的费用全部都公益捐款，那为什么媒体不报这个东西？我觉得媒体是有很重要的责任去传达事实，而不是去恶意带风向，然后甚至是把参加者的隐私，例如某某某企业的某某某千金、某某某富二代，你这样写的用意是什么？而且他们都已经很注重隐私的一个地方，然后你去这样子写出来，去影射别人，我觉得是非常不可取的。你为什么今天好像冠了一个疫情之名，然后去合理化你偷拍一些立场？所以我觉得不要恶意的去污名化任何行为，这跟同婚的概念有点像。今天只要双方情投意合，他们要做任何事情，那是他们2个人的事情。这是一个自由民主的社会，大家都在追求自由的社会，但是却用道德去绑架别人的人身自由，这是不对的。我接下来会去拍一些有关于 BDSM 相关的议题，告诉你什么是正确跟安全，以及什么是 BDSM， 而不是像媒体报道，而不是像 A 片演的 BDSM 的行为，其实最主要就是传达支配跟臣服。反正这之后我们都会再讲到，会去深入的讲解。那今天我为什么会有不满意这个以及录制这个影片，就是因为我真的觉得媒体有这个责任，不管是自媒体，像频道，或者是公众媒体、新闻等等的，我觉得它都必须要有正确跟公平性，它不能偏颇，也不能恶意的带风向。
我觉得这是非常不正确的。那以上就是我今天所想要讲的，谢谢大家。